我就行动派的，你不要看我，我不会讲话。谢谢你这十年的陪伴的包容，我在我身边照顾我，体贴细心，你是一个很好的女孩，所以我希望你能陪伴我走未来更多无数的十年。今天这场求婚策划了最少有三个月以上，我们在一起的时间我还撒了蛮多的谎，然后跟朋友去策划，希望这场求婚可以让你满意。讲什么感性的话，嫁给我吧 ，OK 吗？嫁给OK 吗？等一下，还没，你要嫁给我吗？哎，来不及了，嫁吗？好。知道你很不善表达，也不会写卡片，可是我还是，就是真的很感动。我会爱你一辈子。生五个，五个会太多吗？太多了，好母猪啊！